在人类100余年的航空发展史中，直升机作为航空产品领域的重要分支，同其他类型的军民用飞机一样，已经形成了一个成熟的产业链，具有应用种类和吨位等级齐全的产品发展体系。其中，民用直升机有着广泛的用途和不可或缺的价值。最近国内传来喜讯，中国航空工业研发的民用直升机大突破，吉祥鸟直升机首飞成功，不再看美国任何脸色，有望填补国内这一领域的空白。最大重量达到13.8吨。自从直升机诞生以来，因为这种飞行器独特的飞行和工作模式，因此在国防、抢险救灾、商务出行等领域有着不可替代的作用。当前全球最主流的直升机制造商有7家，分别是欧洲直升机公司西科斯基、波音、阿古斯特威斯特兰、俄罗斯直升机公司贝尔和中国航空工业。这些工厂生产的直升机都在10吨左右，大型直升机生产的数量较少。民用直升机可以粗略地划分为轻型、小型、中型、大型和重型5个类别，重量可以划分为1吨级、3吨级、9吨级、13吨级、20吨级。其中13吨级就属于大型直升机。目前能够生产20吨级直升机的国家，地球上只有美国和俄罗斯可以做到。能够研发13吨级直升机的国家也为数不多。AC-131A 吉祥鸟的成功，标志着中国拥有了大型民用直升机的生产能力。目前消息显示，这款直升机预计会在2024年取得民用机型合格证，预计会在2025年开始投产。都知道，中国是幅员辽阔且地质灾害频发的国家。中国既有茂密的山林，也有开阔的平原，既有高海拔地区，又有高寒冷地区。因此，在执行抢险救灾、医疗运输等过程中，必须有一款能够符合中国所有地形气候、具备多种功能任务于一身的大型民用直升机。目前国内的民用直升机主要有直9、直11、海豚、超级美洲豹、贝尔47、罗宾逊 R44、米8、米171等产品，都为小型、中型和轻型直升机。大型直升机的数量较少。吉祥鸟的出现，即使针对中国航空应急救援装备中的薄弱环节特别研发的。保守估计，目前全球一共约有3.2万架民用直升机，预计未来大型直升机的市场需求会非常广阔。AC-131A 可以装备到救援单位、医疗单位、抢险救灾单位、地质勘探和施工单位。这款直升机出现的意义，首先是国内填补了相关领域的空白，其次是以大型直升机作为技术跳板。未来中国可以将目光对准重型民用直升机，突破最后的瓶颈。第三是可以借助国产直升机打开国内外相关的消费市场，为国家创造利润和带动相关产业发展。最后就是这款直升机的出现，给中国赚足了面子，体现了中国的综合实力的强大和中国积极建设航空产业的成果。